王队长，叶老师，哎呀，这份协议书啊，跟剧院以往通用的不一样，它是针对这次演出的。更准确的说呢，是针对你的。来，坐。没问题。你先别急着答应啊，你先仔细看看，里边的条款可能有些苛刻啊。丁老师，我知道，可能因为上次我做出过一些单方面改变的事儿。哎，不是，我真的不是说你上次做的不对，而是那件事情提醒我，凡事你都得有约在先嘛。王宁啊，这次咱们排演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，可以说是海州市近10-20年里最大规模的一次文化活动啊！有市政府的支持，商家助力，强大的宣传攻势，可以说是万事俱备，所以必须确保晚会仪式。更重要的是啊，这次演出的成败，还关系到海州剧院未来几年的发展，所以我强调，凡是跟这次演出有关系的，不管是谁，无论什么理由，都不能出现任何闪失，不然的话，大家的辛苦就都是白费的。关于这份合同里啊提到的所谓违章处罚，其实那都是给外边人看的。我想啊，你我之间，其实我们就需要一种君子协议就足够了。蒙妮啊，这次从排练到首演15场，我要求你，就是天塌下来，你也得要给我顶住，绝不能临时退出。我不管你是什么理由，能做到吗？丁老师，您说的话我都听明白了，您放心吧，就算是天塌下来了，我也会坚持完首轮的这15场演出的。好，这我就放心了。丁老师，你是不是觉得我有时候有点不靠谱啊？没有，你看我刚才跟你说的这么多，我就是怕你误会。没事儿，就是随便问问。王宁，我觉得你这孩子啊，挺靠谱，真的。就说你跟刘一鸣恋爱4年这事儿吧，这么真诚，你说现在这孩子们啊，有几个像你们俩这么稳定的，是吧？啊，我给你拿点水去啊，来，喝点水啊。刘一鸣那小子前2天回来了，这臭小子，那天啊，我跟他在他爸爸的修车铺那里啊，我们聊了有2个多小时。我劝他回来工作啊，把事业爱情都稳定下来。嘿，他还不肯回来。哎，你猜他跟我说什么？他说他已经适应了北京的生活。你说这孩子是？对了，梦妮啊，他没告诉你选择这个戏还是他给我的建议吗？没有。梦妮，如果这回的罗密欧与朱丽叶要是你跟刘一鸣来演，那就太棒了，真的。可惜这臭小子不肯回来。你这次签约的事儿，你没跟他说吧？我还没来得及。别跟他说，你先别跟他说啊。等咱们首演的时候啊，我请他来看戏，我馋死他。说不定啊，看完戏以后，不用我说，他就哭着喊着要加盟咱们海州剧院的，一定的，一定。哟，对灯呢，别弄错了啊！好嘞。我知道啊，好。哟，哎，别动。我说丁院长，咱们这些衣服也该换换了吧？别老这些，
这些啊都是临时代用的啊，咱们做的衣服还没有拿来，咱们做的啊，你的服装完全按照咱们的设计走啊，你放心，你的服装。丁老师，我来排练了。好，来，孟妮啊，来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哎，这位就是你的罗密欧，李栋老师，这位是孟妮，你的助理。你好，李老师。啊，你好，助理。我发现呐。我的助理和罗密欧比起来，岁数稍微有些大，是吧？那还不是海州剧院调的。行了吧，你又来了，少说没用的。李老师，我是不是在哪儿见过您啊？哎，海州剧院方圆几里内的人差不多都见过我，我就在隔壁开个饭馆。哦，有机会去坐坐。哦，我去过了。哦，那我得谢谢你光顾我生意了。菜怎么样？还挺不错的。孟妮啊。你别看我们李老板现在一脸沧桑，当年那可是我们海州剧院的希望之星啊！哎呀，这好汉不提当年勇啊！李老师可是我们前辈，你可千万别这么说啊！你这么一说，我还真觉得自己大了10几岁呢。说实话，我还真没想到，现在还有像你这么年轻漂亮的演员，还愿意来演舞台剧的。我跟你说啊，孟妮是个好坯子，李栋，你得好好指点指点她啊！哪些方面做得不好的，你一定要指出来啊！我相信孟妮不会介意的。是，我求之不得呢。大家就别客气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好，那你们先聊着，先熟悉啊。行，我去这边看看。他教过你啊，我的毕业大戏就是丁老师排的。他是不是在舞台上的时候就是，简直就像个疯子？丁老师拍戏是特别有热情，总会感染我们每个人。行，你就熟悉这舞台啊，一会儿见。光海，你告诉我你怎么了？我昨天怎么跟你说的？该改的没改，不该改的全都改了。你脑子呢？你脑子呢？耳朵呢？还有，你现在天天跟丢了魂似的。之前的工作状态呢？光海，光海，听到了我跟你说的话了吗？听到了。站住！给我打起工作精神来。好，深情地注视着对方，再往前一点。好，记住这个位置啊。嘴唇是用来干什么的？信徒的嘴唇是要祈祷神明。那我请求您的允许，把手的工作交给嘴唇吧。你的祈祷已蒙神明准许。神明，请让我领受您的殊恩吧。喂，哎呀，我不跟你说了吗？别再买刘大姐的鸡蛋了，那娘们这鸡蛋又贵又不便宜，而且还不让还价。行，我在排练呢啊，一会儿再说。啊，刚才到哪了？您拨叫的用户已关机，请稍后转账。
我今儿给你这把剪刀是我大哥的意思，你以后再耍赖一次，剁你一根手指头；2次剁2只，手指头剁完了剁脚趾头，脚趾头剁完了剁你命根子。听见了吗？差那么一点地。怎么着，爹？又想你哥了？关海，你怎么了？老大，出什么事儿了？跟哥说。要是出事就好了。我现在恨不得一辆车把我给撞死。兄弟，关海，你一个大老爷们，你哭什么哭啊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是不是你们家秦明又欺负你了？你说呀！我要是能找到他就好了。我不知道，应该是跟江天伟私奔了。谁是江天伟啊？是个比江天恒更有钱的富二代。他妈的！对不起，老大，我不是诚心的。兄弟，一定要坚持住。你等哥回来。老大，我该怎么办？老大，我该怎么办？怎么了？不开心吗？没有。想什么呢？觉得这些天玩玩乐乐倒是挺开心的，就是不知道我们什么时候开始选模特啊？选模特是小事儿啊，我们玩得开心最重要。这些事儿对于你来说，也许真的是小事儿，可是对于我来讲就不一样了，总不会真让我失业吧？怎么不说了？突然间觉着特想我妈。记得以前她跟我说过，也想坐这样的豪华游轮出海玩一玩。好了，就这么着一晃，就是10年。好，来，同志们啊！哎，同志们，咱们继续拍戏啊！3幕5场，朱丽叶卧室。所以说呀，这人呐，立动，拍戏了。还说，来吧。好，罗密欧因为杀死了朱丽叶的堂兄，即将被放逐。在此之前呢，他们已经举行过秘密的婚礼啊，这场戏咱们已经拍过了。现在的3幕5场，是他们刚刚经历过一场真挚、幸福、狂欢的夜晚之后的生离死别。好，准备。鸟鸣的音效，起。一缕阳光透过窗帘打了进来。开始。你现在就要走了吗？离天亮还有好一会儿呢。那刺入你耳膜的不是云雀，是夜莺。相信我，爱人，那是夜莺的歌声。那是报晓的云雀，那不是夜莺。乔爱人，
那不作美的晨曦，已经把东边的云彩镶上了金线。那夜晚的星光已经烧尽，我必然要找寻别的出路，或者留在这里，束手等死。好吧，我的爱人，我愿意说，那天边的云彩，那不是黎明睁开的眼睛，那响彻云霄的歌声，也不是出自夜莺的吼声。我巴不得留在这里，永远不离开。不好意思啊，谢谢。晚安。哦，张老师啊，没事没事，您说。我的爱人。那我等电话。好嘞，好，谢谢啊。好，再见，张老师。李导，我跟你说过，排练的时候要关掉手机，或者把单戏调到静音，你做不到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忘了。下回力啊，下。啊，继续啊。好。我巴不得留在这里，永远不离开。来吧，死神，我欢迎你。只要这是朱丽叶的意思，我毫无怨言。来吧，我的灵魂，天亮还早着呢，让我们好好谈一谈。不，天已经亮了，已经亮了，快走吧，快离开我的怀抱吧，用叫醒的歌声催促你登城。天亮了，天亮了，我们悲哀的心却越来越灰暗。好，来马上。小姐，你的妈妈就要到你的房里来了，天已经亮了，小心点儿。好，朱莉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好，记住，将来窗台的位置就是这个啊。来，开始。窗啊，让白昼进来，让生命出去。再见吧，再见吧，我的爱人。再吻我一次，我这就下去。你就这么走了吗？我的夫君，我的爱人。再在排练场打电话，我接一回我扔一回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喂，夏导吗？我是李栋，放心吧，我一定到。你告诉我时间吧。哎，他们走了，这李栋现在也太狂了。累了一天了，早点回去休息。2288，明儿见。看什么呢？你们快公演了吧？到时候要来看啊。我不去。为什么？我估计我看到你和其他的男人在那儿生生死死的，我可受不了。你这叫不专业，人家那叫戏。说对了，我本来也是个商人啊，本来也不专业啊。喏，送你的。给我的？嗯。你不会也是半夜12点给我抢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哟，现在洋气了。谢谢了。上车。
本来今天想带你去更好玩的地方，为了给你个惊喜，所以又选择出海。妈，冰冰，没想到吧？啊，还是江总事儿。听说你想我了，就把我给接来了，开心吧？开心，妈。累坏了吧？还好。你说戏都拍到这个份儿，你怎么能说走就走？啊？我也没办法，我怎么知道突然间这个时候会有电视剧来找我，而且还是个男三号？我不管你是男三男一，我就知道你是剧院的正式职工。正式职工怎么了？正式职工能多拿钱吗？可是这是演员最起码的职业道德。现在连伦理道德都不讲，还讲什么职业道德？好，那我就告诉你，我绝不会动，绝不。你说咱们拍这个戏有多不舒适，你都比谁都清楚啊！现在都是谁还来看话剧？你甭管谁看不看话剧，当初我跟大家都说好了，对不对？说好了有什么用啊？可最后呢，变化的事情还不比说好的事情多啊？我不跟你扯。来，大家继续拍戏啊！我跟大家讲，再过半个月我们就要公演了，所以我要求大家，公演完了我怎么办？我是不是还是要回去做我的老板？可我要是接了那电视剧呢，说不定我就能够咸鱼翻身。那我们这个戏怎么办呢？那我的损失怎么办呢？那你不能因为你个人的损失损害大家的利益，牺牲剧院的利益吧？那大家和剧院又给了我什么呢？我10年的青春，我10年的青春全耗在这儿了。大家帮我树碑了吗？剧院给我立传了吗？你以为我愿意当老板？我愿意每天带着笑容陪着那帮孙子，陪着那帮吃饭的，我是被逼无奈的。我也想赚大钱，我要把我年轻时候没赚到的金钱、没赚到地位、没赚到名声，全部赚回来。老丁，你不要执迷不悟了。话剧他已经死了。甭管话剧死没死，至少我还活在这里。李栋。只要你今天敢走出这个排练场，我何出去这个院长我不当了，我也要开除你。你随便。同志们，虽然没有经过院委会、党委会，但是作为院长，我现在就告诉大家，李栋自动离职。从今以后，他再也不是海州剧院的正式职工了。现在还有谁有自己非要做事情不可的话，请举手，我一样放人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在这里，我想感谢在场的每一位坚守话剧的同仁们，谢谢。朋友们，不要担心啊，不要担心，我们这个戏一定会准时公演，一定会成功。中国最不缺的就是人才。我们一定会找到一个真正的罗密欧，一定的。
好，同志们，咱们这场戏跳过去，接下一场，准备，王妮，准备。你说小江这孩子啊，就是懂事儿，人好，又有钱，这么好的人，你打着灯笼你都找不着啊！你再看那关海，竟然跑到家里说我不可理喻，啊，说你要是平平安安的回来，他什么话都没有；你要是哭着回来，他就跟我没完。反正是骂名我都替你背上了，啊，冰冰，跟这个小江这边呢，你就该怎么发展就发展了，哈。哎，愿意做女朋友吗？愿意，妈，他愿意。愿意吗？喂，丁老师啊，一鸣儿，哎呀，怎么一天都打不通你的电话呀？啊？啊，我不在现场拍戏了吗？可能这边信号不太好，怎么了？马上飞回海州，我请你演罗密欧。丁老师，您别逗了，演什么罗密欧与朱丽叶啊？那只有你最合适。现在离公演还有10多天啊，你的情况我最了解。当年考学的时候，你不就把罗密欧所有的台词都背下来了吗？哎，等一下，丁老师，您没事吧？就首先您没提前跟我说，然后再一个我没准备。哎呀，你不用准备，我告诉你啊，现在可不是救场如救火，而是救场如救命啊！现在形势有多严峻，我不用跟你多说。但是有一条，这部戏就是你丁老师的命。丁老师现在的命就攥在你手里，你看着办。别开玩笑了，我这大半夜在这等夜戏，挺吓人的，您还吓我？我告诉你啊，你现在只有2个选择：一，速回海州，救你丁老师；二呢，你过半个月以后你再回来，回来直接参加你丁老师的葬礼。不是丁老师，您等一下，您稍微冷静一点行不行？您告诉我到底为什么，成吗？咱这事儿就这么定了啊！喂。下午大雨，你来干嘛呀？我这不是来看看你吗？你一个人在家，哎呀，我不放心。有什么可不放心的？一大活人，擦擦。喝点热水暖和暖和。我发现你现在是越来越细心，越来越体贴了啊！瞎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就瞎说了？多喝点热水啊！啊！我们今天丁老师还发短信来着，说明天啊照常去排练。明天？那罗密欧找到了？不知道。你们那丁院长啊，就是一戏痴。不过我还挺崇拜他的。我可告诉你啊，你崇拜他可以，这别人可不行。你还笑？我要不是顾及你们丁院长的感受啊，
我真希望你们那个戏干脆别拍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不管是谁演，我在旁边看着心里都别扭。就连李栋这样的罗密欧你都吃醋啊？没错，你看每次排练他把你给累的，我就不高兴。还有，我一想到你要跟他海誓山盟的，我就替你委屈。那行，那要是我找一个像样点的罗密欧呢？哎，那也不行。那样的话，我太没有安全感。我发现啊，你现在比以前话多了。真的？嗯。哎，那你培养培养我，干脆让我去演吧。我看行。要不这样，要是明天我们丁老师还是没有找到罗密欧的话，我就跟他大力推荐张志宏张总。你饶了我吧，我要是有那本事啊，就好了。哎，你猜我给你带了什么好东西？什么好东西啊？我帮你买了好莱坞版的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。啊，真的，太好了！那你跟我一块儿看吧。让他出来吧，客人都到齐了。妮妮啊。啊。你真演戏的时候，会不会也像电视里那样，就全部都用感情去演啊？我可是专业演员，分得清戏里戏外的。哎呀，我看看专业演员，哎呦，真专业，真演。你烦人！你看不看？看。乘坐 CZ237的旅客，请注意，您的航班现在已经开始登机。不是说不下雨的话就不用来接我了吗？是没下雨，但是从早上起来之后就满脑子想的都是你，可能不来。行了，张编剧，我看你啊，真快成一编剧了。走，上车。走。请，小姐。我最近还是勤奋一点，每天接你送你，免得让那个新来的罗密欧钻了我的空子。你怎么那么没自信啊？谁说的？我可不是对我自己没有自信。我之前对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的故事啊，只是有个大概的了解。昨天看了电影之后，我才发现，莎士比亚的台词啊，太有杀伤力了。我还是小心点好。怎么样？怕了吧？哼。我会怕，寒暄的话我就不多说了，救场如救火，这次你肯来救我，我就说一句心里话，谢谢。丁老师，我呢不是来救您的，我是来给您当垫背的。切，不能这么说，来了就好，来了就好。你说这次咱们拍戏啊，势力支持，经费充足，天时地利。多好的机会啊！结果李栋这混蛋他就给我来了这么一手。我觉得这一次李栋啊，他确实有点过分。不过这也算是塞翁之马吧。他要是不撂挑子，我哪请得动你啊？丁老师啊，您就别怂我。
对了，咱这一次朱丽叶谁演啊？哎呀，咱们的朱丽叶，朱丽叶我聘她。哦，反正我是100%相信您的眼光。紧张的，哎，没关系的。快，大家啊，准备准备，丁导啊，已经在回来的路上了啊。哎，罗密欧定的吗？对啊，谁罗密欧啊？丁导没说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不过，应该会和丁导一块到。哎，小赵，你直接告诉我们是谁不就得了？跟丁导一样，跟咱们卖关子。是。对呀。不是我卖关子呀，伯爵先生，我现在也真不知道。我觉得应该是丁导以前带过的学生。这么急，肯定先拿熟人开刀，要不然的话也不一定赶得上。也对啊。好了啊，大家都别瞎猜了，赶紧走戏，一会儿丁导到了，不然大家又要挨骂了啊！快，我去看一下丁导来了没啊？哎，神父，来，里面来。丁老师，怎么那么开心啊？当然了，我的罗密欧来了嘛！啊，我终于回来了。怎么样？还好吧？你看，不错。你看，哎，过去小扣。哦，这个就是咱们楼台会那个景。对，主要是以写实风格为主，朱丽叶，有点写意。我的好奶妈，我来了，快告诉我，我的爱人他怎么说？你的爱人说他被放逐。来，停一下啊！来，我隆重的向大家推荐一下啊，这位就是你们看见过的。哎，李明，你怎么走了？怎么回事啊？李明，你这是跟谁呀？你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怎么走啊？啊？你跟谁嘛？怪我，都怪我。我哪知道你们早已经分手了呢？前2天我跟蒙妮谈，还说你俩多稳定多好，他也没跟我，我还以为能给你们俩一个惊喜。李明，你看这么着啊，咱们俩先讨论一下工作方法。丁老师，还攻什么突，防什么反？我要不是精神分裂，一站到舞台上什么都忘了。就算我是精神分裂，蒙妮她可以吗？她能做到吗？您趁着还有时间赶紧换人。不是，那都这个时候了，你叫我到哪去换人吗？他要是有合适的，我何必大老远把你从北京叫回来？一鸣，生活是生活，艺术是艺术。你说像你这么优秀的，咱们要爱。丁老师，我一点都不优秀。如果换成是你，您能演吗？我能啊。你演不了。是，我演不了。但是我相信你，一鸣。你能演。我跟你说实话，你现在救的不是这场戏，你救的是剧院上下100号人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，丁老师，我现在连我自己都救不了。是啊，你也不是我们剧院正式的职工。那好，那你就回家陪你妈妈好好吃顿饭。其他的事儿，咱们回头再说吧。丁老师，梦妮啊，你跟一鸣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，我
非常抱歉，非常抱歉。可是我这……你听我说，你也先回家休息吧，回头咱们再说，回头再说。啊，就这样。老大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说你小子怎么了？虚虚明志，坐下来。我说你小子虚什么虚，明什么志啊？等秦兵啊，他不回来，我不刮胡子。哎，我说这秦兵回来以后啊，如果跟那江天伟好了怎么办？到时候再说吧。说说你吧，不是在北京也被谁给甩了吧？我抽过你。哎，头两天我看见叔叔了，他说你前几天刚回来，怎么又回来了？